970冒烟首秀。联动冒烟啊，所有的动作都是可以控制这个烟量的。看一下灯，哇，驾驶室也有灯的啊。好，然后的话把烟雾关掉，等待10秒钟，它就会自动关烟了。现在的话就是烟量没有去联动这个油门了，现在我们做任何的动作，它都不会再冒烟。然后打开这个混控，我们现在只需要随便做一个动作，它都会冒烟。看，神奇。油门推得越高，它这个烟量越大哦。好，演示完毕。